剧场拧了转转的狄仁杰坐中间，元芳他站旁边，狗头是眼眼珠子乱转，狄仁杰狄神探狄的经典呐，百姓的事儿他都放在心间呐，平平断断恩恩怨怨，嘻嘻哈哈就又是一天。欢迎收听广播喜剧《狄仁杰断案新编》。上回说到，更夫欧阳奔状告民女程小涵噪音扰民，事后不久，程小涵被发现中毒，人事不省。欧阳奔有重大作案嫌疑，但是奇怪的事情发生了，欧阳奔马上也跟着中毒了，症状和程小涵如出一辙，案情就此变得扑朔迷离起来。程小涵中毒的现场发现了线果，欧阳奔天天用线果喂松鼠，接着欧阳奔也中毒了，而且中毒的现场还发现了女人的头发，这两样东西或许会有某种联系，谁会想要谋害这两个人呢？真相只有一个。滚蛋，你就别再跟我添乱了啊。哎呀方啊，大人上级不是跟你说了吗，你就干你擦玻璃这份很有前途的职业去吧。啊，去你不出拉倒，你们等着，下回求我我都不说了，我擦玻璃去。哎呦，我这肚子有点疼啊，你们等我一会儿，回来之后咱们继续开会。来吧小乔姑娘。哎，元芳走了，大人也走了，现在正是展现咱俩智力优越感的时候，每一个案件背后都会有一个合理的解释，百姓的安全正在面临着巨大的危机，坏人把法律撕成了碎片，邪恶的阴谋在民间肆虐，飞来的横祸把幸福的生活砸了个稀巴烂，不过没关系嘛，正义不在还有我在，我不在还有你在，你不在我不在谁还会在，你不在我不在谁还会在，你不在我不在谁还会在。歌唱完了，咱们开始吧。小乔姑娘，你先请。第一个受害者是程小涵，那么凶手是图彩。你干什么？你想干什么？干什么？把钱交出来。好，那我把钱都给你，求求你，不要伤害我，给我家里的钱都给你了，放过我吧。来，乖，把这个喝了。这是什么东西？我可不喝。给我喝。不。或者，凶手是图色。你怕什么呀？我是不会伤害你的。你不要过来，我给你钱，你别过来，放过我吧。乖乖的从了我，要不然就给你喝毒药。我不。也许是寻情。韩妹，不要，不要韩妹，不要拦我。既然你家人反对我们在一起，那我宁可不要活了，我先走一步了。不！哎呀，我看你俩就算了。
你俩脑子不好使。少废话，擦你的玻璃去。广告过后更加精彩。狄仁杰，狄仁杰，狄仁杰，不要着急，不要着急，休息休息一会儿。876，狄仁杰立功了，狄仁杰立功了，不要给坏人任何的机会。伟大的876左后卫，他继承了876的光荣传统，远方小乔事业，他是一颗灵活主体，他不是一个人在战斗，他不是一个人。876，大人，这个宠物店掌柜张小飞带到，让他进来。小人张小飞参见大人。张小飞啊，我来问你，你曾经卖过一只松鼠给欧阳笨，对不对啊？哦，是大人，确有其事。那这个松鼠平常都喂些什么呀？哦，这个没什么特别的，就是馒头啊、花生啊、苹果呀这些个。哦，那苋果呢？苋果还真不吃。哎，这个本来应该是吃的，可是欧阳笨家那只松鼠以前被噎住过，后来就怎么喂它都不吃了。哦，那这么说，在案发现场发现的苋果不是欧阳笨买来喂松鼠的？哦，大人容禀，这个很多宠物都是吃苋果的，不光是松鼠，比如小鸟啊、田鼠啊、鹦鹉啊、八哥啊，都吃这个。啊，原来是这样啊。说起来小人有点印象，离这个欧阳笨家不远有一个叫冯怀怀的姑娘，家里养了一只虎皮鹦鹉，总是到小人这里来买苋果，不过听说这几天她要搬家了。哦，太好了。哎，张掌柜啊，你提供的这个线索非常重要啊。哦，能为大人帮忙是小人的荣幸。哎，元芳啊，哎，送张掌柜回去，然后再去调查一下这个冯怀怀的情况。哦，那小人告辞，小人告辞。哎，张掌柜慢走，张掌柜慢走啊。这个冯怀怀会是毒害程小涵的凶手吗？目前还不能做这样的结论，关键是还没有找到其中的作案动机。不过我有一种预感。什么预感呀？哼哼，现在正是展现我智力优越感的时候，每一个案件背后都会有一个合理的解释。百姓的安全正在面临着巨大的危险，邪恶的阴谋在民间肆虐，飞来的横祸把幸福的生活砸了个稀巴烂。不过没关系，正义还在。壮哉壮哉壮哉，正义不在还有我在，我不在还有你在，你不在我不在谁还会在？咦，你不在我不在谁还会在呀？咦，不在谁还会在呀？你们怎么都有个鸭呀？我上面就写了鸭呀。歌又唱完了。师爷，哎，我现在感觉非常好，我现在很有一种作诗的冲动啊。我了个去，不过现在还不是时候。上次上厕所作诗做到一半，就让那个谁啊，元芳给我打断了。等办完了这个案子，我一定要给你们留一个全诗。怎么听着这么别扭啊？师爷你说什么呢？没什么没什么，我说多谢大人。那什么，咱们现在干点什么呢？大人，冯怀怀带到。民女冯怀怀参见大人。哦，姑娘请坐。谢大人。这次叫姑娘来是有一些事情想要问一问姑娘。不知大人想问何事？不知冯姑娘，你是不是养了一只虎皮鹦鹉啊？是大人。那你与欧阳笨可是邻居啊？民女不知谁是欧阳笨。
更夫。哦，我家旁边确实住了一个更夫，但是我与他从无瓜葛，他出了什么事儿，我是一无所知。哦，没人说他出事啊，你觉得他出了什么事啊？我与他毗邻而居，他家出的事，民女也略有耳闻。你刚才不是说他出了什么事儿，你一无所知吗？只知道出了事儿，是什么事儿，民女就不清楚了。冯姑娘，大人，你既然是欧阳笨的邻居，那与程小寒想必一定认识吧？这个，是。那你们可有来往啊？不瞒大人说，民女曾跟程小寒学艺。不要激动，层程都不分了。什么时候的事情啊？不瞒大人说，当时啊是2年以前。嗯。后来民女受自身资质所限，无法继续学艺，就拜别了师父，不再登门了。哦。姑娘可能还不太了解发生了什么事，那我就讲给你听一听吧。前一阵子，更夫欧阳笨状告他的邻居，也就是你原来的师父程小寒，噪音扰民。此女子生性刁钻，稀奇古怪。小人身为更夫，晚上在外头工作，白天在家中休息。他每当我睡着的时候，就在隔壁狂呼乱喊，敲窗挠门，手段残忍，令人发指啊！请大人为小人做主。本官劝他们二人和睦相处，并且许了他们3个月的时间。如果3个月以后仍然不和，本官愿意为他们另寻其他的住处。可是事过不久，本官又接到报案，程小寒在家中莫名中毒。案发的现场发现了一枚线骨。大人说这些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哎，听我说完。线骨这种东西人不能吃，是专门用来喂小动物的。可是程小寒从来不养小动物，那这线骨又是打哪儿来的呢？本官了解到，更夫欧阳笨家里养了一只松鼠。哦，松鼠是吃线骨的。那就是欧阳笨状告了程小寒之后，又下毒暗害了他。哎，本官本来也是这么想的，可是本官又找到了宠物店的掌柜的，他告诉我说，欧阳笨家里那只松鼠是从来不吃线果的。既然这样，那这枚线果就不应该是欧阳笨的了。哎，冯姑娘，你家里面的那只虎皮鹦鹉倒是经常吃线果吧？敢问大人，莫非是怀疑民女？民女为什么要毒害我的师父呢？哎，我没有怀疑你。当时我们还是把欧阳笨当成是第一嫌疑人，但是奇怪的事情就发生了。没过多久，这个欧阳笨也跟着中了毒，而且症状和程小寒是如出一辙。哎，冯姑娘，你不觉得这很蹊跷吗？蹊跷不蹊跷的，民女不知道，民女只是不明白。什么事情不明白呀？大人今天唤民女前来，跟民女说这些话，究竟是有何用意？师爷，大人过来。我身边这个师爷呀，又没魄力，又没毅力，又胆小，又没志气，又怕困难，又怕失败。这个，可是他有一样长处，他博览群书，走南闯北，见闻广博。哎，恰恰就知道有一个药方可以解世间百毒啊。这经过师爷的妙手回春，程小寒已经苏醒了。这不可能。元芳，在，把程姑娘请出来。啊，是。这不，冯怀怀，不，你还敢来见我啊？不。大胆冯怀怀，人证物证俱在，还不认罪更待何时？我招，大人，我招。狄仁杰，狄仁杰，狄仁杰，不要着急，不要着急，休息休息一会儿。
腰腿痛风湿病，请听八七六每晚十点半的狄仁杰断案新编。一般人我不告诉他。咋的师爷，让人煮了？正发烧呢。我有办法呀，听听八七六每晚十点半的狄仁杰断案新编吧。常年在外风吹日晒，用了点狄仁杰，嘿，还真对得起咱这张脸啊。狄仁杰明天见。狄仁杰天天见。我叫严芳，是汉阳县令狄仁杰的贴身护卫，现在正是展现我智力优越感的时候，每一个案件背后都会有一个合理的解释，百姓的安全正在面临着巨大的危机，坏人把法律撕成了碎片，邪恶的阴谋在民间肆虐，飞来的横祸把幸福的生活砸了个稀巴烂，不过没关系，正义还在，壮仔壮仔壮仔。这是元丰，元丰，元丰，行，你做什么梦呢？这壮仔壮什么仔呀，壮，这审案子呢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大胆冯怀怀，人证物证俱在，你还不认罪，更待何时啊？我招，大人，我招。快说。民女曾在程小寒处学艺，可是三年前。师父，别叫我师父啊！我跟你说实话，你没才能，没才能啊！再教你也是浪费时间，以后可不要再来了啊！师父，求求你了，我知道自己笨，求师父再给我一个机会。你就是天生的废物，我教你一个人的时间都能教十个人了，废物！我反复的恳求他，可是他根本不理我，还说非常难听的话羞辱我。当时我就在心里想，这个仇我一定要报。那于是你就想置程小寒于死地？不，我没想置他于死地。我从一个流浪商人那里得到了一张药方，可以让人中一种莫名其妙的毒。我只想让他大病一场。几天前我听到别人议论，说程小寒和欧阳笨打官司，我想机会终于来了，现在下手，别人只会怀疑欧阳笨。下毒以后，我看着他在我面前昏倒过去，真是非常的高兴。然后你还特意在现场放下了一枚线果，把嫌疑引向了欧阳笨。是的，可是我没想到他养的那只松鼠是不吃线果的。那你为什么又要毒倒欧阳笨呢？那晚三更时分，我潜入程小寒的房间下毒，事后匆匆离开，没想到正巧遇到欧阳笨打惊经过。天干物燥，小心火烛。哟，这不是冯妹妹吗？啊，欧阳哥，半夜三更的你在这儿做什么呢？找程小寒呢？啊，不是，欧阳哥，我是来找你的。找我啊？欧阳哥，现在说话不方便，明天我来找你，你等着我啊。啊，好，我等你啊。我先稳住了欧阳笨，第二天在他家里，我偷偷在他碗里下了毒。我是真的慌了，什么都顾不得了。所以你才急急忙忙地准备搬家。哎，亲本家人，奈何为贼呀？本官问你，你可有解药啊？可是师爷，不是有药方可解百毒吗？哎，你上当了。我这博览群书，走南闯北是有的，这个解百毒的药方嘛，那是骗你的。啊？可是程小寒不是醒过来了吗？你又上当了，那是我们家小乔姑娘仪容改扮的，过瘾不？啊，大人，民女愿把解药献给大人。嗯，很好，师爷在记录如下。念在冯怀怀认罪态度良好，并献出解药，酌定从轻处罚。
有期徒刑3年半。冯怀怀，你可心服啊？民女心服口服。好了，一天乌云散呐、啊！哎呀，小乔啊，师爷啊，元芳啊，谁也不许走啊！听听你们家大人给你们赋诗一首。啊，还来呀？广播剧《狄仁杰断案新编》，策划郝卫群、程涵，编剧云中三月，后期云中三月，演播宝木、小曾、云中三月、左左、夏明、嘉林、郑猛、张维，由北京文艺广播制作播出，感谢您的收听。你不在，我不在，谁还会在？一上去啊！你等等我一下啊！对呀、啊，我这哎呀，怎么？送张掌柜回去，然后再去调查一下这个冯坏坏的情况。等会儿。什么口音？你不在，我不在，还有谁会在？咦？还有谁会在？本官问你，你可有解药啊？看来是没有。哎，你上当了。我的话啊、哦！世间的真情它需要火炼，百姓的疾苦它放在心间。餐馆的模样他招了人烦，坏蛋的小命他要玩完啊，师爷他掐指算怎么那么乱啊，元芳他光好腿就一个不得闲，神探的牌匾他金光闪闪，清官的故事他千百年。